恭喜，太好了，你也当招委，恭喜！立法院未还招委选举三强二，国民党蒋万安幸运中签后，民进党洪胜汉也中签，但下一秒却是在那个李亮，你要李亮给陈莹哦，选票要认定吗？本来就开嘛。洪胜汉才刚中签，马上就宣布要把招委礼让给同党的陈莹，这个动作可让在投票前力挺洪胜汉的实力立委王婉玉振兴幻觉情。对于说他礼让给陈莹的这个举动或是这个决定，其实我们感到非常的意外，那也觉得有些许的遗憾。王婉玉坦言很错愕，因为他手上一张票至关重要，蒋万安、陈莹各自有五票，而洪胜汉拿了王婉玉的票，获得抽签资格，中签后却礼让陈莹，被酸再骗票。原本党团在跟我谈的时候就很清楚的是，我是第二顺位，这是在党团这个行之有年的内规上面就是这样处理。当然不知道啊，因为这是民进党自己的内规，那其实我们也无从得知，也没有机会，也不需要去了解了。招委的选举或是推选，应该要是不是应该来做检讨？就是比如说我们说的选举，大概都不太会有礼让的情况出现。网友酸投给洪胜汉等于投给陈莹，高喊反美猪的实力被嘲讽成了绿营啦啦队。网友更哭诉陈玉不言而喻，批王婉玉不用说就知道是绿营侧翼，很假的假球，就是嘴巴说一套，但是实际上投票行为又是另外一套。哦，那王婉玉是小绿吗？看到时代力量的状况，其实就蛮匪夷所思。蓝白立委质疑王婉玉高喊反美猪，却把票投给民进党，实力回归，寄生民进党的小绿路线吗？记者陈江、王连玉、SN 小组台报道。